岩柱。岩柱炼狱杏色狼，还有谁呢？香奈乎跟炭治郎也在车子里面。奇怪，为什么炼狱先生最小呢？他应该是吃了小人果实。那是因为我们是比较大版的。炭治郎跟香奈乎穿着情侣装哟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头会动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啪啪啪啪！为什么打人？什么东西？南无阿弥陀佛，踢！你这可以拍成一个长长啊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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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姐姐，今天有什么事情让你这么开心？今天可以搭列车去一个很喜欢的地方玩啊！原来是这样啊！嗨，嗨，叶先生啊！叶先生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也是来搭火车的呀。我没有给他便当。过了一段时间，我们一起去坐列车吧。好哇！噔噔噔噔，第一个已经客满人了，没关系，我们第一节车厢可吗？还有一个第二节车厢，第二节车你可以左右啊。要怎么做？我说这样子。我知道，但我要这样。你要这样。就是小人好像蛮适合这个发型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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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火车开走，火车开了。叮，到站。哎呀，已经到了，小宝，我们一起下车吧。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岩柱一直住在车上都不下车。岩柱说：“我要便当，给你一个便当。便当。我要坐到第一个去。小葵跟一只猪也坐到前面来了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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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给他这个便当。这个便当比较好吃哎，hamburger，哈哈哈哈，真好。还有第三段。噔噔噔噔噔。那我们一起上车吧。上车时间到。第一节车厢已经客满人了。岩柱呢，先生好。我们要坐在这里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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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叮！我该下车了。冰不是烤箱烤好东西的声音。水莲先生带着他的便当下车了。拜拜。他说：“我们要往前坐一格吗？”我先。我跟米豆子没办法坐在同一节车厢。怎么办？没关系。没关系。有人上车了。炭治郎上车了。嗨，妹妹，你好小啊！狗狗你好大。讲错了。妹妹你好小啊！哥哥你好大。现在也好
哥哥跟奈乎你们穿情侣装哎，啊，哥哥的脚。